以给我多一点时间吗？谢谢，他说可以，人好好哦。你这个基本料理就要45分钟。是啊，对啊，所以基本不太可能做得完。没事没事，他刚刚跟我说给我2个小时，那应该够。如果没有给他2个小时是他的问题。你反悔？谁反悔？他反悔，他说不给我2个小时了。哦，太过分了，欺负人。我这个做肉骨茶就是很闲，你懂吗？很闲呐、啊，就是可以做很多事情，然后就是哎，可是要等他。就我现在其实可以放空，去外面逛一个街回来。我这边也要再等他5分钟，不然我们出去逛一下。走啊走啊。想到是不是？有哦，有药材的味道哦。有哦，闻一下。泡半个小时。时光，时光慢些吧，不要再让你做，还没滚。我好像差不多了。他说那个调味包跟那个蒜头放进去的时候，就一定要30分钟。现在过10分钟。因为今天有一个 bug， 你知道吗？啊？今天有一个小 bug。bug 是 bug b u g。我刚刚就应该把整块排骨放进去，也不要切那么久。你看到我的勺子吗？什么颜色？嗯，就一个勺子啊。哦。好笑哦。好什么？好笑哦。他说放入排骨跟蒜头怎么吃的？一堆有的没的下去过，还要慢火煮1个小时。45秒最好是够啦。这就是 bug 啊。对呀、啊。不好吃，不够我的手。是时长的关系。你给我拿一下金针菇，金针菇。我做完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就我等一下我爸爸干嘛？你现在15分钟是吧？12分钟，那你把你12分钟给我。可以啊，我把我12分钟给他，可以吗？谢谢，可以，他说可以耶。OK， 人太好了吧？